哇塞，天气不错，没事干，带你们去抓斗米虫。手套戴好，就是搞。这里有木屑，肯定有不少，里面肯定有，看见了吗？这条真不错呀，蛮大的，快出来！2颗左右就有，白白胖胖的，美滋滋呀！这里一条，还在睡觉吗你？别睡了，起床了，带你回家。又2条，这条小一点，这条可以。不错呀，这条。你看这个洞，好大呀，大货在里面。夹出来看看有多大。不错不错。这一颗绝对有大货，应该有几条，看见没有？出来！你看这里，2条啊，这里面还有1条。这里抓了1条，这里抓了2条，这下面肯定还有几条。出第4条这个地方，哇塞！又2条。这个地方第5条，可以夹出来了。第6条，1分钟抓到6条，这有1条，哇塞，好肥，里面肯定还有。看见没有？你不动，我就动；你一动，我乱动。带班，有奶。因为你害怕呀，装死。不抓了，抓了这么多，营养美味，嘎嘣脆。